我靠，4000块钱就差不多修好了。不止，怎么会摔的牙嘛？啊！哎，真是完了。我。进园一段开。儿子。我不去。即将。你都坏，話會練到乜嘢啊？人哋個你人哋都預計咯。你慢點，慢點。哎呦你！就要吃饭，鸡一叫，大家全部都要起床了，而且饭要熟了。我操！我操！这傻逼这俩！狗日！大年30啊！大年30。你怎么要是着急就不买去了？一站。哎呦！额头上罕见的布满了汗水，可见他着实很累。我在一旁帮。失去的爱已失去，谁也不必再追忆。Love is over。有啊。你急么嘞？这末尾停下来了。停下来了，你停下来了吗？你在刚才路口位上嘛，你放心，这我问我什么时候去，那我说妈，那你要准备。不。让你慢。我是很慢了呀。你这个有点快，有点路很没快。不是那个人还好，我根本就没有看到，好不啦？这是你没看到，所以让你慢。哎！天哪！妈耶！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为什么？今天到了看漫画，我却在学画画，背着钢琴说话，别人在玩游戏，我却背着 ABC。啥意思啊？